没有人知道我们在哪里。我们到了一个秘境，我也第一次来。我的旅行文化都是这样子，连土生土长的老婆都没有来过这个地方。现在等一下呢，你们看这个影片的时候，会发现一个新的北海岸的景点哦。你们知道自己在哪里吗？这里。你知道我们今天晚上要睡什么？阿姨有没有来这里？阿姨的儿子睡在那里。你知道我们要睡什么？帐篷。对，虽然只有2天1夜，但是这边很多海边可以玩嘛，所以我准备超级多的衣服，我怕他们会弄脏。我先跟大家说，这个地方的全名哦，蛮长的哦，我要看手机。半岛秘境白沙湾滨海民宿，大家可以应该找得到了哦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看一下到底里面长得什么样。这是超现代化的帐篷，因为还有移动式冷气。因为我们还没有那些搭帐篷的设备，然后第一次让小朋友体验，所以我们就是直接租这种，就是他已经帮我们搭好的，比较方便。好期待哦！忘从学生时代之后，我再也没有露营过。我好像从来没有录音过哎。爱玩可有了啦，拍节目的时候有。以前小时候那个童子军啊，不是会自己订那个帐篷？没有，没有。一些很少1-2次，忘记了，真的很久以前，也许会有忘记了。搭帐篷是很辛苦，但是现在好像有一些比较容易的啦。我以前小时候搭，觉得我好辛苦哦，飘。对啊，还好了，外面有点热，但是里面还可以吧？还可以啊。还可以，而且这个嘛。对，移动式冷气啊。哦，还好有这个，不然会受不了哦。英吉开始玩了，英吉，那这个是，我那边给。快点。姐姐们舒服吗？舒服。拜拜哦。拜拜。很棒很棒，连自己的饮料都带了哦，在这个里面。也跟那边给什么的？好聪明哦，占一个好位置。这地方真的很好玩，你们看，蛮大的空间，那边有一个可以玩水的地方，而且呢，前面呢可以下去沙滩那边，整个半岛还蛮多景点可以去玩嘛。冷气，要不可能要不好，谁那个？嗨，外面太热了，我先躺在这边休息一下。而且它这个床是那种可以充气的，所以很摇晃，很像水床，很有趣。但是我觉得住帐篷最大挑战是什么？猜猜看。温度有点热吧？不是晚上不会啦，就是上厕所。厕所不是在前面吗？对啊，走出去。还好啦。要合并的，哎，这不是业配哦，这是我们自己代理的商品，我们的气泡水突起来的哦，雪山非常有名的乌鲁达气泡水。现在在哪里可以买得到？赶快植入一下。Momo 购物网站，然后双11的时候会有买1送1的活动。不是买1送1哦，是买1箱送1箱，你们看多划算哦！真的，这个是超级健康、超级好喝，而且没有加糖，睡啦。接着我们带他们玩第一滩的水，这是小儿科的，是很浅的，应该算水池吧。哦，小朋友会很喜欢这里哦。这个是什么打比？一个，这里呢，比，一个，这样，对我这，今天好舒服哦。哇，泡泡脚也觉得好凉哦。哦，好怀念这种旅行哦。那今年哦，没有太多的时间可以去旅行，大家已经知道了嘛，疫情啊，然后一段时间有那个3级啊，都没有办法出去外面买点口罩戴啊。不过现在一切都比较轻松的时候，至少可以在一个安全的环境里面可以这样子玩，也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幸福啊。应该你们现在看不到我，因为已经晚上了。你看帐篷晚上看起来这么的美，而且呢，今天呢，想给你们看月亮，很远很远很远，好，还可以看到星星哎，很美，真的很美。朋友们，在这个地方，我的机器坏掉了，所以呢，我用配音的方式跟你们介绍半岛秘境周边的环境。这个你们现在看到的海边是从我们录音的地方，其实很近，差不多要坐不到10分钟就可以抵达。但是呢，在海边着陆的时候必须要注意一些安全，因为呢
非常多的石头，尤其是呢小朋友特别要小心，因为有些石头是横的，然后呢有的呢非常的滑。那这边呢，我跟小朋友一起探险海底里面的小生物啊，可以看看那边的鱼啊，是蛮漂亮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呢，虽然名字叫做半岛秘境，但是呢，隔壁就是大家知道的白沙湾景点，很多人来这里露营。如果你们跟我们一样，想要有本来有的帐篷的话呢，当然很方便。但是呢，有些朋友自己可以带自己的帐篷，在这边可以搭好，然后呢开始享受露营的时间。我们刚刚呢玩水玩得很开心，结果呢开始下雨了。那我们的旅行在这里结束了哦。对，差不多了，要回去了。从这里开车到台北市的话呢，差不多1个小时。我觉得是一个蛮轻松的旅行，2天1夜，在这样子一个环境里面，帐篷，然后呢外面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空间，草地可以走一走啊，还有小朋友可以跑步啊，还有水池，很好的一个新的景点呢。对，这里超棒，下次可以来。我跟你讲，看完我们影片的朋友啊，下次一定会来这里。结果呢，这个地方已经不是秘境了。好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认识台湾的风景啊，台湾的景点啊，台湾的秘境啊。记得按赞哦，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 ，IG 也可以关注哦。再见，拜拜。